而且 MRC 对阵 GW 的第一局下半场，这边鱼腩上场，怎么说呢，这套阵容就是一套两边前期，应该这样讲，不是两边前期，而是前期记录员可能打的会比较的辛苦啊，因为他这个击倒可能不会那么快，然后他如果想要快，他就得是压刀去抓小迪老师，但你要看这 ID 对吧，小迪老师调酒师，你敢不敢抓，你敢抓你有可能60秒击倒，但是你有可能120秒这调酒师还蛮选的，有这种可能性的，所以这个局就是看你敢不敢动手了，你不敢动手呢，这边抓杂技抓病患，反正我觉得也要奔着100秒之后去，所以前期我觉得这个记录员是蛮痛苦的啊。但好在这套阵容没有 OB 位，就一旦形成上挂，求生者是没有办法，除了扛刀以外没有办法去保这个人的，只要不是那种什么第一波救人第二波压击的那种情况，我觉得鱼腩这边都能够去打一个挂飞人，然后开门战保平争胜的一个节奏点。这边的话过来找到了花瓷，这个病患呢，刚才 BP 的时候我就跟他讲了，这个局不太能去抓这个病患的，因为抓这个病患你有没有可能快速击刀，有，抽一刀闪现一刀带走，但也有可能什么呢，你这刀抽到了，后面人家这边连闪现的身位都不给你。一勾怎么交，一勾拉开距离，还好这边是个飞轮，飞轮的话其实在拉点方面就没有那么能拉开了，这边没记录上吗，记录破板一刀打，好的，可以，飞轮交出来，哎，那还行，哎，好，这个就是我刚刚说到了啊，你这边闪现 CD 好了对吧，遇到的是个病患，为什么我刚跟大家说不要抓这个病患呢，你连闪现的身位都没有，就这个病患他只要不贪，两个钩子交完100秒，现在是70多秒80秒嘛，他再交一个钩就是100秒，反绕了一波，这里闪现，哎呦我去，这一波这个闪现不太应该呀，他有点怕这个病患，也对，但是闪现到板子里面就不太对了，他是什么呢，他不想让这个病患交出这一钩，因为交出这一钩他的一个击倒就到100秒了，就慢了，这边抢了一个窗跟过来，但是再抢一个窗一刀，但是这边他主要闪过来闪到板子中间了，整体上面来讲呢，一分半多一点，两分钟不到的击倒一个记录员是可以接受的，就是还能打啊，还能打，因为他其实那刀打中就破板子，前面第一刀打中这个病患是挺舒服的，后面的话呢老老实实把两个勾耗完以后交个闪现，或者说这个闪现都能省下来，我觉得也可以啊。这边封住机子，其实这个局面我觉得记录员是不差的，只是刚才那个闪现呢就不要被影响心态，这边是换道具了，不好意思，刚才我没有留意到这边佣兵翻了个道具过来，换道具，然后找调酒师喝酒，这就可能有点问题了，这可能就有点问题了，这个我是没想到的，这波穷者的一个应对，这里只能硬着头皮过来，要么被砸板，你抽一刀我这边调酒师喝酒，病患也拉开了，病患现在手里面虽然说两个护臂交完了，但是他手里面还有个飞轮，还有一定的操作空间，你现在手里面是没有闪的，杂技这边过来也来掩护 MRC 今天穷者的状态好啊，打的战术安排也非常的合理啊，这波换道具，就如果刚才能够干嘛呢，刚才如果能给上一口酒，调酒师再帮忙卡板子，那就完美了，这个病患但凡是个满血，我觉得这局，哎，那杂技这波没砸头啊，这边捡你树卡板子抽刀，给酒了给酒了给酒了，给上酒，游戏四人开门战，应该是四人开门战了，这个四人开门战看穷者有多少东西啊，看穷者有多少东西，即便四人开门战嘛，我也不觉得一定是一个多跑局，就是还能打，只是
打的机会点不多。今天 MRC 确实是很好的给我们演示了什么叫做团队配合，好久都没有见到换进攻场换道具了，我都快忘了这波这个换道具让我们看到了什么叫做顶级四黑的配合。继续封机子，他这边的话我觉得这个闪现可交要交，他需要打出一个上寡飞的节奏点来的。如果说不是上寡飞的这个病患直接打四人开门战的话，基本上就没有可能性。他如果有个上寡飞呢，封住一边的门其实还有机会的。这边要交闪，对，要交闪，一刀飞轮交掉，哇，花瓷抽刀可以。机子的话能封住吗？其实现在底牌我觉得可以切了，他其实这里这个底牌不切你也等不到下一个，这能压得到下一个闪现吗？这边压住佣兵的机子，佣兵这边点点能蹭一点试一点。这边乔九师是过来扛刀呢还是去补机子？其实我觉得补机子会好一点，一起帮忙修机子会好一点。这边还在看密码机，这里杂技如果救下来能扛一刀，这边看这个救下来这一刀，机子已经压好了，机子已经压好了，这个机子应该是亮了。他这边的话技能是还没有切，他如果刚刚切船的话，现在可能 CD 大概是60秒左右，60秒左右封门能不能打出一个新的传送啊？有一定的可能性吧，现在反正先封住一边门再说啊。病患现在手里面啥都没有，有没有抢窗什么之类的，他的记录应该还是要封住门。哎，这边的话那我觉得差不多可以考虑留一个了，因为这边的话有可能什么呢，佣兵过来扛刀了，买血佣兵带护臂过来扛一刀的话有可能出四跑的。门好像封不住了，而且这边被卡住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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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门开了，这边的话找杂技，病患是已经看不见了，杂技的话手里有球需要病患绕走抢一个窗，杂技往里跳，很紧张啊，前面是地窖啊，杂技新的球跳出来四跑了。我只能用无可挑剔四个字来形容这把 MRC 求生者的表现，因为我觉得鱼男其实打的也没有什么太大问题，除了第一个闪现可能闪现镜板被砸了，其他呢他该做的都做了，真的是对面打得好。